据环球网5月7日报道，当地时间5日，济国集团外长会在英国首都伦敦闭幕。济国外长同欧盟方面代表会后发表联合声明，在此次会议期间，中国议题成为主要讨论的内容。对此，新华社评济国集团外长会为岳不群来了。新华社评论称，美英岳不群做派的实质是打着多边主义的幌子搞小圈子，扯着民主人权的旗号搞集团对抗。但是没有关系，事实站在中国一边，时间会站在中国一边。岳不群是金庸著名小说《笑傲江湖》中的人物，华山派气宗势力的掌门，江湖号称君子剑，实乃十足的伪君子，如此形容可谓十分贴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中国漫画家乌合麒麟就此次七国集团外长会再发新作，还配以文字，发张老照片，上次这帮家伙为了中国搞在一起还是1900年，120年了还在做梦，看似一幅平常的画作，实则细节满满。看背景板 G7 下面的文字加入了 invaders， 意为侵略者，时间也改成了1900，这个时间正是八国联军侵华的时间。左边角落加入了印度佣人，戴着与众不同的白口罩，而且还在输着液，讽刺印度疫情崩盘，大表团有多人感染新冠，还要打肿脸充胖子带病参加 G7 峰会。七国集团由英国、美国、法国、德国、意大利、加拿大和日本组成。俄罗斯1997年加入后成为八国集团，2014年乌克兰危机爆发以后，俄罗斯被排除在外。